午安，你好，欢迎您收看这一节的午间新闻，我是余宗翰，马上先来带您看到今天有哪些重要的国际新闻重点。日本防非洲猪瘟，22号起带肉品入境，最高罚100万日元。中国大陆非洲猪瘟继续肆虐，海南四地区再爆疫情。美查获假货多来自中港，十类商品造假最多。乌克兰总统大选出口民调，泽伦斯基获得超过72%选票。午报头条先来关心，立法院内政委员会今天审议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修正草案，陆委会主委陈明通在备询时表示，中共的统一进程已经濒临城下，必须先建立制度，捍卫国家的主权跟尊严，这是一个民主防卫机制。先建立制度，在制度的保障之下，对不对？尤其北京的一国两制台湾方案，这个统一的进程已经濒临城下了，我们不再建立这个制度，那我会怎么去捍卫国家的主权跟尊严呢？没有。立法院内政委员会22日审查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增订第5条之3草案，未来在与中共谈判政治协议前后，都需要经国会1/4立委出席、1/3立委同意，建立高门槛国会双审议。国民党立委徐仁质询时认为，通篇草案只看到障碍，没看到机制。充分的授权让我们的政治领袖去谈，我不懂哎，到底是要谈还是不要谈？不，他如果一国两制台湾方案在我这个制度之下，在我的法治之下门都没有啊，至少要建立这个防卫机制啊，这是一个民主防卫机制啊。陈明通认为，两岸政治议题争议性大，如果国内没有高度共识，去对岸谈也无法抬头挺胸，因此修法增订建立国会双审议，让在人民的支持下与对岸抬头挺胸谈判，这是健康的帮助。有关政治议题的协商要一个高门槛的这个监督机制，而且要设定一个禁区，也就是主权国家的地位以及民主宪政体制啊，不能作为个谈判的主题，这是一个禁区。陈明通说，北京的两岸政策很清楚，有统一才有和平，和平协议就是统一协议。民进党政府的立场非常清楚，就是捍卫主权与尊严。新唐两岸电视陈文模黄立峰，台湾台北报道。带您一起来关心，立法院内政委员会今天排审两岸协议监督条例草案，不过对于草案，国民党立委质疑跟禁止两岸政治协商没有两样，是制造对立。对此，今天民团在立法院外声援法案推动时指出，台湾的民主自由应该有法律保障。主权不能卖，自由民主不能卖，自由民主不能卖。维持现状，既然是现在台湾人多数的共识，维持现状就需要有一个法制化的机制来确保现状不被改变啊！这种有可能会让渡主权的啊，不管你是一部还是全部，就需要有法律的相关的规定来限制或者是禁止它。它有个红线，你不能够因为谈判的结果让我们这个国家不见了，让我们这个从事一个主权国家变成一个地方政府，没有不能谈，只是。这种事情当然事关重大，我们主张要以相当于修宪的民主程序来处理，只要不抵触红线。所以我们的基本原则就是赖中成呼吁，这次修法一定要明定主权国家地位以及自由民主宪政不容谈判的原则。对于台湾政治人物喊出要签两岸和平协议，台湾公民阵线发起人江敏燕认为，台海已经是没有武装冲突的和平状态，国际公认以武力改变台海现状将违反国际法，没有必要画蛇添足。为您插播最新消息，立法院今天审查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修正草案，民进党立委支持政院办，但建议条文内容应该增订政治协商定义，时代力量党团则提出双公投版本，国民党团则认为应和两岸协议监督条例合并处理，审查无结论，主席最后裁定全案送院会协商。
台积电完成全球首颗 3D IC 封装技术，预计2021年量产。经济日报报道，台积电不止被看好持续独揽苹果大单，在台积电带领下，日月光细品同步沾光，并带动相关晶圆检测、晶圆薄化、封测材料基板厂形成强大的生态体系，开启新商机。苹果与高通专利诉讼日前大和解，携手布局 5G 市场之际，业界传出两强合作进一步延伸至屏下指纹辨识领域。苹果有意导入高通独家的超音波屏下指纹辨识解决方案，并由 GIS 负责供应相关模组。针对市场传闻， GIS 不予置评。日经新闻报道，过去一年电视用大尺寸液晶显示器面板价格几乎崩盘，主因是接受中国地方政府补贴的制造商发动价格战，波及友达、乐金显示器等其他台湾或南韩厂商。全球电商龙头亚马逊宣布，今年7月18号以后将关闭中国大陆境内电商平台服务。虽然亚马逊在日本和美国电商市占达50%，但亚马逊在中国市占不到1%。专家分析，亚马逊苦战15年原因之一，是因为不敌其他中国电商平台的廉价假货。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继续看到中国华为存在的国安疑虑持续受到关注。上周六，英国《泰晤士报》报道，美国中央情报局指控中国华为受到中共国安机构的资助。报道指出，今年稍早，美国情报机构已经将这个事件告知五眼情报联盟的其他成员国，包括英国、澳洲、加拿大和纽西兰。And moving on, U.S. intelligence has accused Huawei Technologies of being funded by Chinese state security. According to British daily The Times, the CIA accused Huawei of receiving funding from China's National Security Commission, the People's Liberation Army, and a third branch of the Chinese state intelligence network.17号 ,CNN 一篇报道以狼文化国家资金贿赂华为崛起使不光彩为标介绍华为。内容写到，华为饥饿如狼，华为创办人任正非的军事背景大大的影响了华为的管理风格，造就了狼文化。他常告诉员工要保持饥饿感，没有羞耻。另外，华为发言人向 CNN 透露，从2005年到2011年，中共国家开发银行向华为的客户提供了400亿美元的融资，约新台币 1.2 兆元。再来关心，美国第七舰队指挥舰蓝领号周六起访问香港数日，舰长强调不会参加本周二中共海军70周年的海上阅舰式。请看我们香港记者的报道。蓝领号指挥舰相隔超过3年后再度访港，停靠在西环招商局码头岸边，本台等数十个国际和中港媒体应邀上船参观。首次来港的舰长安迪兹表示，访港期间官兵们会到访老人院，乐队也会到迪士尼等地表演四场。Please allow me to tell you how excited we are to be back in the fine city of Hong Kong. We look forward to engaging with your community and experiencing the culture that you have to offer for the next couple of days. 对于下周二，中共将在青岛举行海军70周年海上阅舰式，并邀请多国军舰参加。安迪兹表示，蓝领号未有计划出席，也没有透露未来的行动详情。So as a matter of policy, we don't talk about our future military operations. So I would have to, not be able to answer those questions. 蓝领号是隶属美国第七舰队的海空两栖作战指挥舰，1970年正式服役，去年完成大型维修和升级，延长至少20年的寿命。军舰全长194米。主甲板宽32.9米，最高航速为32节。新唐人记者梁真、黄晓翔、郭威利香港报道。中华民国总统蔡英文今天接见美国海外作战退伍军人协会总会长罗伦斯。总统在致辞时强调，和平靠国防不是口号，这是军人每天的任务，因此如何照顾好军人也是他最重要的工作。罗伦斯总会长，军人是国家的支柱，也是区域安全的第一线。那和平靠国防不是口号，是军人每天的任务。因此，作为三军统帅，不论是照顾现役军人还是退伍军人，都是我最重要的工作。那么，关系不仅和我们的退伍会是兄弟会，也透过提交支持中华民国台湾的决议文，敦促美国联邦政府、国会就军售、军事安全的实质的交流合作，
以及台湾的国际的参与啊，给台湾更多的支持。借这个机会，我也要谢谢各位对台湾的支持跟协助。来关心2020大选话题，绿党今天公布一份全手机民调显示，在民进党部分，总统蔡英文支持度领先前行政院长赖清德，在国民党部分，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仍落后高雄市长韩国瑜。民调指出，在郭台铭加入战场后，韩国瑜与蔡英文的声势都有上扬之势，但柯文哲却落居第五。接着来看到乌克兰总统大选第二轮决选周日结束，出口民调显示，喜剧演员出身的政治素人泽伦斯基以超过72%的支持率获得压倒性的胜利，击败现任总统波罗申科。全国出口民调显示，两名参加第二轮选举的候选人中，泽伦斯基获得超过72%的选票，波罗申科只得到25%。如果出口民调预测准确，41岁的泽伦斯基将打破波罗申科的连任梦想，成为乌克兰90年代独立以后的第六任总统，任期5年。Зробили це разом。路透社报道称，泽伦斯基的胜利是近年欧洲反建制派浪潮的延续，许多当权的政治老手被新生力量所取代。泽伦斯基从事戏剧演员工作，毫无从政经验。有趣的是，他曾在影视剧中扮演过虚构的总统角色。这次参选，他誓言结束乌克兰东部顿巴斯地区的战争，并根除腐败。而目前，乌克兰正因为物价上涨和生活水平下降而怨声载道。2014年，乌克兰爆发危机，亲俄的前总统亚努科维奇被推翻。随后，俄罗斯吞并乌克兰克里米亚，并被乌克兰指控支持了乌克兰东部地区的反叛武装。而乌克兰政府军与当地叛军的战争至今没有完全结束。也就是在2014年，亿万富豪波罗申科赢得当年的大选，成了乌克兰的希望。而5年后的今天，53岁的波罗申科承认在选举中失败。一些选民表示，5年来波罗申科没有带来期望的改变。Дорогі українці, вже наступного місяця я залишу пост глави держави. Так вирішила більшість українців, і я сприймаю це рішення. Я піду з офісу, але хочу твердо наголосити, я не йду з політики. 波罗申科并对泽伦斯基表示了祝贺。这次大选，乌克兰有3500万个注册选民参与。第二轮决选投票的官方初步结果会在周一凌晨公布。新唐人电视李大宇、天宇综合报道。The pulse of the city, it's like a heartbeat that never stops. In this vortex, what's important is stability. No matter what shocks life delivers, it's a bumpy road.And on a bumpy road, you need a steady ride. Everyone has that little something that keeps them steady. Stability. It's an art. It's a science. 新唐人落地台湾10年，坚持传统文化，提升道德，是我们的宗旨。捍卫事实真相，揭露邪恶，是我们的坚持。一路走来，感谢有您。新唐人每天不间断的真实新闻，是看清未来的明灯。每年超过1200小时的节目，是正向力量的泉源。我对于像这样的节目制作给予很高的肯定，拍的内容非常非常的详实，制作非常非常的用心。我们用善良与希望翻转台湾这块土地，透过这样的东西，我们就把生活教育、品德教育也潜移默化的给孩子教进去了，让世界看见台湾的光亮。下一个10年，如何给下一代美好的未来？我们的努力不能间断。衷心邀请更多好朋友的行动支持。
海外资金汇回专法行政院核准通过，上午由财政部长苏建荣进行专案报告。外界关心专法上路实施之后将带动多少效益，财政部首度释出评估分析，预估最好的情况下，平均每年将有8900亿元资金可望回到台湾。海外资金汇回专法送入立法院，财政部长苏建荣进行专案报告，评估汇回资金在低评估情况，每年1300亿汇回，两年总计2600亿；高评估状况之下，每年平均8900亿资金回到台湾，也预估贡献国库税收最多600亿元。这个也是相对是比较正面的啦，是，所以我们希望把资金导引到比较符合我们国内经济发展，包含实质的发展、金融发展方面的这个用途上面。专法规定汇回资金70%必须用于实质投资，25%可以投资金融商品，5%可以自行运用，首年优惠税率8%，第二年10%，如果期限内完成实质投资，税收退回50%，等于税率只有4%和5%，资金在专户中控管，第六年开始松绑，到第八年完全解套。会不会造成新台币的汇率推升呢？它是做实质性的投资为主的时候，它对经济的冲击应该是有助于我们的经济成长。那对于金融面的冲击，我想我们只要掌握它的资金的汇回的时点。而另外，五月报税季即将到来，财政部今年调高4项扣除额，减轻民众负担，像是单身族年薪40.8万元免缴税，还有双薪家庭81.6万元，以及四口之家123.2万元都免缴纳所得税。今年线上报税系统也会更方便。减轻民众的负担，希望大家能够应该是非常有感。那我们今年的这个报税系统我们也做了很大的一个优化，就是 Windows 的部分我们也是线上版，所以都可以适用。目前我们在密集的做这个压力测试当中。政府力拼政策有感，全国将有177万户适用税制优化措施，减税利益55亿元，等于每户都能领到超过3000元的大红包。新台电视曾义豪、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1999年4月25号，在北京发生了震惊中外的425和平上访事件。原本已经和平落幕，前中共党魁江泽民却在随后展开了对法轮功的残酷镇压。20年后的今天，大纽约地区的部分法轮功学员来到中领馆前纪念42520周年。时光飞逝，距离425和平上访至今已经20年过去了，不变的是人们对信仰和真理的坚持。周六，近千位来自大纽约地区的法轮功修炼者来到驻纽约中领馆前举行烛光悼念，纪念42520周年，同时悼念被迫害致死的法轮功修炼者，要求立即停止迫害。纽约的部分法轮功学员们在中领馆对面的哈德逊河一侧，如当年一样平静祥和，传递真相与良知。When I began the practice, and it answered all of my questions about what life was, what the meaning of life was. I've been practicing Falun Dafa for about 9 years. You know, I found out about the persecution pretty early. Hope that more Chinese people will wake up to it, because I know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has been spreading so many lies and malicious disinformation that the Chinese people themselves don't understand the truth. And so I really hope that people can make the right choice. 1999年4月25号，上万名法轮功学员自发来到北京的国务院信访局和平上访，呼吁释放被非法抓捕的天津学员，希望有合法的修炼环境。警察把人群引到府游街和文津街，警察过来就跟我们这些人说你跟我走，完我们就跟他走，就走他就把我们带到了中南海的西南门对面的便道上面。现场的情况就是大家都很安静，没有口号，没有喧哗，都是静静在那儿，有站着的，有坐着的，有看书的，就是也不影响交通。上访的学员井然有序，安静祥和地站在街道旁，当天与政府达成共识后和平散去，但3个月后却被江泽民集团扭曲为围攻中南海，开启了对法轮功修炼者的血腥镇压。他被开除公职，我被学校，我是大学老师，被停止上课，也被抓捕。这个要跟别的学员比，好多更惨烈的迫害都有，实在是太残酷了。20年确实哈，我们这个和平理性反迫害，但是我们自己走过的这种道路，确实很艰难的，很艰难的。只为信仰真善忍，做个好人。过去20年来，法轮功学员遭受了数不尽的酷刑折磨，
甚至被活摘器官。我父亲在2004年2月28号的时候就是再次被抓，然后在5月4号的时候就被迫害致死了。6月份的18号才允许我们去见尸体。他从喉咙这里有那个刀口缝的黑线，很粗的黑线。然后后来我叔叔和我姑姑他们进去之后，趁警察不备，然后解开了之后，发现刀口一直是开到腹部。他们用手去触碰身体，就发现里面都是冰。如今20年过去了，这场迫害仍在继续。我妈妈叫张爱丽，今年65岁，她是山东省东营市圣柳田中心医院的退休护士。2018年11月25日，她在同修家里的时候，正好那个同修在外面被国保抓了抄家，然后同时把我妈妈也抓走了，关到了东营市看守所。在去年12月29号，当地的检察院叫东营区检察院，然后批准逮捕我妈妈。从那个时候到现在有将近5个月的时间了，所以我就在此想呼吁，立刻就释放我的母亲张爱丽。20年后的今天，法轮功修炼者始终如一的坚守，愿早日唤醒人们的善念和良知。新唐人记者雨婷、王珍纽约报道。来关心美国神韵艺术团巡回演出报道，周四晚曾获一级方程式赛车加州州级冠军的文斯科斯塔，在加州城县艺术表演中心观赏了神韵国际艺术团的演出后，感激神韵展现的数千年中华传统文化以及神韵演员奉献的心力与热情。I thought the show was really good. It was actually very fascinating.曾在1985年获得加州一级方程式与750方程式赛车冠军的 Vince Costa， 经营一家业内知名的22年资深摩托车零件公司，并握有减震器等十多项专利。他从神韵演出中感受到演员们对于舞蹈所投入的热情与奉献的精力。Oh, visually it was really good. You know, they had a lot of cool costumes and stuff, and I thought it was interesting the way the background changed and with the scorpion.And the special effect there, I thought that was a very imaginative way of doing it. I have a habit of when I'm watching them all go by, of just picking one out and trying to kind of like see their personality and you know, what they must be thinking and how they feel and sort of curious what their story is. Because I know it must be a lot of work. The backflips and stuff are...really pretty amazing to be able to do that kind of acrobatics. You know, they were different. They were different in their dance, you know, and you could see in their eyes the different moves they did, and you can really tell they must really, really, really enjoy what they do, because I can only imagine it must be a tremendous amount of dedication in order to have that kind of ability, you know, to do those. They really go high up when they do the backflips. I don't think I've ever seen anyone flip up that high. A little bit scary, you know, you want them to land right. And I thought it was interesting, the guy who was the moon, when they went to the moon palace, the guy had a little too much to drink and he did the backflips, but then he would stumble and throw that in. I thought that was very fascinating as well.神韵所表现的5000年中华传统文化精髓也令他惊喜，并感慨中国人民无法亲身观赏神韵的遗憾。I thought the most fascinating part was at the end where we found out that people in China could never see this show with the traditional dance and all that. So it really kind of made me feel, on the one hand, sad for people in China, but also very privileged that we have the opportunity.To see this wonderful expression. 新唐人记者王自义、张文刚，加州城县采访报道。
国际又传恐攻消息，南亚国家斯里兰卡昨天在五个小时内连续发生了八起爆炸事件。最新统计指出，至少有262人罹难，452人受伤，其中台湾有一名国人在避难时受到轻伤。中华民国外交部已经发出旅游警示，巴黎的埃菲尔铁塔今天凌晨也熄灯哀悼，表示对罹难者的哀悼之意。斯里兰卡周日发生严重的连环爆炸事件，包括首都科伦坡的多座教堂、五星级旅馆在内都遭炸弹攻击。短短五个小时之内，全国共发生八起爆炸。最新统计，至少有262人罹难，452人受伤。不过，据外媒报道，早在10天前，斯里兰卡政府就已经收到情报单位提醒，警告可能会出现自杀式炸弹客袭击国内著名的教堂。斯里兰卡总理威克瑞米辛赫对此表示不知情，一切仍在调查当中。巴黎的埃菲尔铁塔也在22号凌晨12点熄灯，对罹难者致意。各国领袖也纷纷言辞谴责凶手。このようなテロは断じて許すことはできません。強く非難いたします。英国首相梅伊在推特发文称，爆炸攻击极度害人。美国总统川普则表示，美国人民对于斯里兰卡人民表达衷心的慰问，并准备伸出援手。新唐人亚太电视综合报道。再来看到，香港中联办官员之前公开表示，一国两制在维护国家安全上只有一国之责，没有两制之分。对此，美国在台协会今天在脸书发文章表示，这是令人忧心的真相说明。美国副总统彭斯这个月接见香港前政务司司长陈方安生，关切香港自由人权逐步遭到限制。继续看到，香港政府强推逃犯条例修订，民主派阵营本周开始在全香港设立街站，要求政府撤回修例，并计划在本月底再一次举行游行，呼吁市民踊跃参加。请看我们香港记者的报道。香港民政及民主派政党等20个团体周日在旺角闹市举行记者会，宣布本月28号再次举行游行，反对逃犯条例修订，呼吁更多港人上街，重现反国教甚至雨伞运动时的场景。我们香港要有民主、自由、人权、法治，这些的红线是不用共产党钱的，是吗？共产党当然就是背后操控的黑手，前面去践踏我们香港人红线的木偶就是林郑月娥。我们要对抗林郑月娥，就是要对抗我们中共践踏我们香港人的红线。早前30位法律界选委一致反对修例，强调大陆至今仍未有公平审讯，是比23条更加恐怖。恐怖在哪里呢？23条呢，起码都是在香港审，现在讲的就是将你捉去大陆审，你觉得哪种恐怖一点？4月28号反引渡大游行将由铜锣湾东角道游行至立法会示威区。新唐人记者林秀仪在香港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新唐人午间新闻，感谢您的收看，再会。